新年期间大吃大喝，但多余的热量很容易形成脂肪，想不肥胖都难。这些爆卡食物切记不可多吃。坚果和种子薯油之类富含 Omega 3脂肪酸，适量摄取对心血管有益。不过过年期间吃得顺口，热量也不知不觉被你吃下肚子，最好是避免直接吃一大把，而是置于小盘子内慢慢食用。年糕一次建议吃两块即可，并以蒸煮代替油炸。另外，不要把年糕与其他糕类如萝卜糕、发糕或黑糖糕一同食用，否则容易导致热量超标。选择低脂海鲜如白鲳、白虾，并避免摄取深海鱼与大型鱼如尾鱼及鳍鱼，它们体内的脂肪容易累积重金属，少吃为佳。吃火锅时应避免那些高热量的火锅料，汤底则尽量不选热量较高的麻辣锅或牛奶锅底，并以昆布或番茄锅等天然食材为基底，再以蔬菜、海鲜等圆形食物作为主要火锅配料。肉干因热量较高且添加防腐剂高钠，因此一次以食用4片为限，并要注意钠含量是否摄取超标。